真的。那这个是卖的最好的吗？现在我们准备要4月底要上市。哦，还没上市，还没上市。率全球首发。这辈子第一次听过这种要求。呀，很臭哎！这打到吗？错。我想买一台了。哎，我们现在在哪里？我们现在在这是龟山这边。我跟你讲，等一下我们去拍一个附近。上次我卖那个 T6客人 freestyle 那客人，他在这附近开一个工厂，然后里面卖的东西超屌的。它是可以偷嘛？这个该有点算是违反军纪营规的。就男生嘛，不是喜欢车嘛，对不对？我们小时候玩什么？遥控车嘛，对不对？电动。还有什么？女人不是没有，小时候就我懂的，这个就是小时候不懂，就剩下就枪嘛，就是大家去看一下，就是台湾算是蛮屌的，我觉得还蛮酷的。那我们等下去看一下。刚好我们上山就到，旁边就到了。好，走。这个车隔音做很好，可以的啊，没叫你听不到声音呢。它有盲点，这个盲点，大家看到就知道 ，Please 它会亮。哦，旁边有不需要你用眼睛看，雷达只要听声音就好。听声辨位加苍蝇有遇过。我靠，这路这么大条呢？OK， 盲点很恐怖，有没有？什么叫？很恐怖，雷达。它开到一半会一直有东西叫，很恐怖哎。操，这还有人可以停路边？太硬了吧？白线呢，重点就是白线。这林口路都蛮小条的，林口这算是老街啊。林口当趟，林口市区啊，当趟啊。OK， 那我们就到了这个，就在林口的一个地方，就大马路旁边。大马路旁边，没想到现在有卖一个这么酷的东西。如果你喜欢枪的话，你千万不能错过。那我们就进来跟他打个招呼。嗨，大哥！欢迎！我今天的大人物，你好。这是李大哥，我们 BOT 的一个主理人。OK， 那这个就是你的枪喽。对，这也太像真的了吧？我们基本上都是以这个真枪的功法，还有它实际的尺寸去做的，几乎就是1比1。这是电动枪还是瓦斯枪？电动枪，这个是长枪就对了。对，长枪。所以你的品牌是这个BOLT BOLT 闪电，对不对？对。哦 ，OK， 那等一下来李大哥好好介绍一下，这关于这个我们男生都喜欢的这个玩具哦，男人的浪漫，这比我们当兵看过的枪还多呢。对，我们这个我知道这支，我知道。MP 派嘛，对不对？P31，我们是玩 CS 都知道，好不好？等下到时候想要玩 CS 的人自己过来了。哦，所以你那边做组装加工这样子，这个是真的吧？哎，看起来就是那么真。哎，这很重哎。对，你拿来看看，这个重量差不多就是1比1了，都是1比1。这样一支多几公斤啊？这很重哎，这超沉。大概2.8左右。2.8左右。这个还没有弹夹哦。来看，这个为什么这个头好像长不太一样？这个是我们特别把它做成咪管的形式，然后看起来就很好看，而且特别有味道。小咪管，特别想要吹奖。我可以发射。可以。当过兵就知道，不能枪口不可以对着人。这个可以对着人吗？现在没有弹没关系。哦，没有弹，当然没有弹。对，现在没上弹。发一下看看哦，来喽。哦，哎，就是有消音器的感觉。对，有一点闷闷的砰砰。哦。然后我们做的都比较拟真，所以你在看这个枪前面它也会跳动，可以打一发试试看。哦，他这样退弹，我要连发喽。对。哦，可以啊，射速很快哎。对，这个是要打人吗？对吧？你们玩这个的话是？其实主要是玩生存游戏。那生存游戏在场上，不管在室内或室外，对，都会拿这些所谓生存游戏用枪。其实 Airsoft 主要就是给生存游戏来做使用。哦，这叫做 Airsoft。对，因为我真的完全没有。我有一个朋友很喜欢这种枪，但是我们以前玩的是瓦斯枪，灌瓦斯的，然后打一打就没气了，所以后面都改成就是电动枪的形式。哦，这是电动的，这完全是电动的。哦，那它的耐久度是就比瓦斯要持久。我们的枪以这一次SWAT来讲，它有后坐力的开跟关。哦，现在是开的。你现在把它拉过来，你打，它是关掉的。它还是有震动，还是有震动，对，微微的。但是你看手脚这样。好，那把它
关掉。然后嘞，要点烟硝味吹下来。对，我们这个是主要就是设定在这个后坐力的重锤的部分的设计。比如说枪机的重量在这里，它的这个后坐力来源是由于这个枪机火药爆发，迅速去推移它，产生的后坐力。因为它是电动枪嘛，对，所以我们是靠着活塞去拉动，里面有个重块，我们叫重锤。以重锤来取代这个枪机的这个重量。所以它就会有一个作用力。对，它有个作用力产生。就不枪的话，它就不是这个作用力，枪的话就是它本身的火药爆发。火药爆发。对，我们会因应每一支枪的这个形式不同，对，我们会把重锤设计在不同的部位。像这都是你们设计的。对，像刚刚超屌的，这一支 AR 呢，它是重锤是在这个枪头杆里面。对。那 AKM 的话呢，它是在这个上面这一块移动，所以你打的时候这个会移动。这很重，这我拿的时候好酸。这个是也是1:1重量的。这支有几公斤？可以试试看。这个的话大概3.4左右。这个真的是我们没有接触过的。我要发射哦。可以哦，轻枪开始，轻枪蹲下，高贵之子，没有吧？我射你看看。这个超大力的，这超大力的，超大力，我感觉很痛感觉被这打到应该很痛。这个你看，我现在连发，来咯。震惊到说不出话。这1秒可以射几发？这种？这个比较慢一点，在每秒大概16发左右。等一下我说好帅。对，它这个电池是在外露，平常是在里面的。对，平常是放在枪托里面的，只要顶好，不然会淤青。这就知道他就是完全是不对的，他就没有在当兵的。对，他是驾驶兵，你看枪完全没有，要拿很高，因为你这样子完全不准啊。对，有些要这样子靠到你的脸，对不对？对，我是驾驶兵啊，不好意思。等下会实验一下，等下直接打嘎。今天离林口很近，长庚很近，直接送去。它的这个整个造型就是跟真枪基本上一模一样，因为你人家就是 AK 的就设计就是这个木柄这个地方是很重视它这个质感，这个完全是木头，感觉用久它就像艺术品。我们手上的温度油都会去改变它的颜色，对，用越久它越漂亮。真的，那这个是卖的最好的。现在我们准备要4月底要上市，还没上市，率先全球首发，对，这还没上市。我以为这支，因为这个做的很漂亮，就好像比如我放在家里，就很美啊，对，这造型很美。其实很多朋友他本身也许没有玩生存游戏，对，但是呢，他们会买枪回去挂在家里，作为他的摆饰品，而且很多。比如说知名的设计家或者一些很知名的企业家，其实他们都会收藏我们的枪。没想到我们竟然一个缘分下，你知道认识你大哥这个传奇性的人物，很厉害哎，一个很好的缘分，真的。那我们来看这个叫做 SWAT K， 其实以实枪来讲，它就 MP5K。MP5K。对，那这个我们是这个月要上市的，那它特别的轻薄短小。目前是全世界最小的后坐力电动枪，最小没有错，一样设计，对不对？这个震撼力也，这后坐力也不小。那我最近还看到这支好像是不是 M4A1？对 ，M4 的系列，这个我们叫做 DD， 我们叫 MK18。对，我们叫 MK18。它这个是设计你摸它这边，它这个金属的都是金属，对，是全金属的，这全金属。它那种这种切割的都很。基本上就是已经是像展示品这样，我们的工艺系数都达到一定的很高的。你自己看，有没有？它这个都是切割的，是金属切割的，然后它烙印的，也是切割的。Made in Taiwan， 重点来了，看到没有？完全都是台湾制造的，台湾之光了。好，那我这里可以击发看看吗？那这个我们也可以把它打开，你看。这个可以这样子，可以拉开了。然后打了之后呢，这个枪机片也会跳动。对，看起来比较拟真的感觉。对，然后帮你打，好了。而且你看，它基本上你拿这个枪就像玩真的，这边有个保险，这边有个 safe， 好，这是单发吧，这是 auto 嘛，这就像我们那时候打那个 T91， T91那时候大概就这个大小吧，我记得。那时候后来我们那时候换枪啊，你没有打过？你打T91就这种感觉。这声音我觉得好好听的。那你们这种游戏都是在哪边进行？台湾来讲啊，就是可能在废弃的营区啦，对，废弃的工厂啦，
那我们也有，当然他们有很多合法场地。哦，合法比如说我们场地。等等要去的 CQB。哦，你等下带我们去吗？对对对，我哦，可以哦，可以哦你可以去设计一下，对，好不好？那我们就等下就出发。好，在林口嘛，也在林口。对对，在林口。好，那我们就出发喽。好 ，OK。 OK。OK，那我们就到了哦。这边是北区特训中心，对不对？就是所以你们都是在这边可以玩这个生存游戏。生存游戏。对。你看这边超大的，那我们等下就来这边特训一下，好不好？特别一下枪支训练。对。那我们就开始哦。好。这个 BB 弹，我先讲它原理啊。它一般你不调整的话，BB 弹射出去会受地心引力影响，它一定会成个往下的抛物线。对。当你往这里调的时候呢，我们有个东西会往下压 BB 弹，BB 弹你从上面给它施加压力，下面压力小时候它就会回旋。哦。以 BOLT 我们的 M4来讲，在这里调整。如果 MP5 呢，在这调，在这调。对，好。当你在打的时候，我们先大概打一下，比如说我现在打。我来了。我看不到，看不到，这感觉很痛哎。对，那我们打那个筒子。打筒子。弹过来都有点痛哎。真的，我弹过来有感觉。所以你这个要卖几台？先讲。OK， 以后就没有达标就来这边特训中心。这个这样就可以打。我也有装弹。好，对，填充好。啊，你可以打。30米。我看到了，对不对？它其实会有一点。我看。对，有一点。对。是我眼睛比较不好嘛，看不到子弹。打就知道。你打的时候你看就会看得到，比较明显。我看到了。我拍这个镜头。哇，好快哦！射速看不到哎，它一个。超快的。根本拍不到。我看到它往上飘哎。有装填子弹，拍一下。对，它是这样子哦，你可以就是把这个我们这填弹器，我们抓一把放进来。好像这样很快就打完了。一个弹夹大概几把？一个人要买几个弹夹？一个人哦，大多数现在都买10个。10个弹夹。那也有另外一种弹夹是直接丢进去的。哦。那这种是目前是大家比较喜欢用，我们讲叫静音弹夹。就你跑的时候不会亮。另外一种是跑起来会这样。哦。对，所以现在大家比较喜欢这种静音弹夹。对耶，这都是细节。对。超大声！你有办法想象你的屁股在那里？我想象你的屁股在那里啊。可以开连发看看。超快的，超多哎，超多！我看到超多那个冲过去哎，比你射的还多哎！我操！力量最大是哪一个？ AK。那我们来试一下 AK。力量最大的，像这个弹夹就有680。就680。对，正面就680，我们叫多连弹夹。对。好，这就680。很大声哎，跟那完全那应该凹下去了吧？应该会猫下去吧？那个铁桶。这个是还没上市哎。来喽，各位。哇塞，这个射程可以到60、70米。它的远到它可以过那个木板。对。超直的，它会这样飞起来。我跟你讲，我们去后面射那个车，后面有一台车，我们去那边试那台车。我可以想象得到，如果在你身上的话，我应该觉得很满足，因为我一直想要射别人的感觉。好，那就打车子。车子来了，你看到没有？我们现在这边这个场地多厉害，这样有一台车。好湿，好快哦。这个。等一下，不脏哎。这个我再试个连发看看哦，再试个连发。这射速超快的。没有了，没有子弹了，整块没有子弹了。我们现在就是试看看射这个，它会不会穿。这是一个是铝罐，另外一个是饮料杯。好不好？我们直接射过去，那我们现在实弹射击。中了。你直接过掉贯穿呢，你看是吗？贯穿啊，这里吧。直接卡一个洞哎！看如果这屁股卡在你屁股上哎 ，AK 成功，发入魂。这个射击的技巧呢，就是不能呼吸，屏气凝神。破掉了！我靠！破了欸！
破啦，这是刚刚的嘛？这刚刚的、啊。我靠，直接破掉哎、铝罐太容易了。我今天本来预计的计划就是要射阿嘎，但是那个打到肉会应该直接爆开。好啊，不然再打一发啦，我来打一发啦。然后拿威力最弱的那一把，为节目牺牲。为节目牺牲，打一发啦，别怕啦。哦，还好。打到吗？对。这辈子第一次听过这种要求。很臭哎！要打到吗？我不是不是，你打到屁股的肉，你打屁股蛮痛的呢。但是威力最弱的一把枪。但是说真的，它是一个点，很小点，所以你感觉像被咬一口。哦。不然试一试，这没有到很痛啦，可以忍受。看你会打我的肺啊！这样子可以吗？好。我在已经的，很痛啊，很痛。打在这里，你会不会瞄准啊？不是，因为我在这里打，痛的是一个小点，是可以忍耐的。没有，不会的。哎，我这个我要拉裤子下给他看。哦，这里啊，这里是吗？真的的？淤青的，好黑哦。靠背哦，超痛的啦！真的肿起来嘛。知道，抱歉哦，那要不要射我一发？苦主，近距离射击的感觉怎么样？然后眼泪快喷出来了。真假的？快一下。越肿了。还是要换一支摄影看看。好，换一支射我。再射一发，再射我一发，我想是一个震撼的，因为我现在觉得我还可以忍。哦，干，好痛！哦，真的好痛！哎，这真的很痛哎！射到哪里？它在扩散。对啊，我刚才就这种感觉。它是一个点亮的。对，打到哪？屁股肉上吗？有点内侧。那跟上次被打到的感觉。刚刚没有痛，也是肿起来啦。为艺术牺牲的。我靠，这一个洞哎，有一个凹陷一个洞哎。对，很痛哎。哦，好了 ，OK 啦，一人一发了，划算了啦，你得了，今天值得票价了。今天算是任务很成功吧，大家都打到大家都想看的。那我们现在把它射完，我们就结束了。电影都这样拍的。这个枪其实我们看这个很像真枪，你怎么会想要做这种这么酷的一个东西啊？这个产业？其实起源是这样子，就当时我在做枪之前，我是台湾的一个国外的品牌的一个总代理，也是做枪的品牌，也是国外做枪品牌的一个总代理。玩具枪的，是。然后当时他做了一个这个后坐力的电动枪，但是事实上他做的后坐力其实就是微微的抖动而已。哦，其实没有像这个这样子这么大。对，没有像我这个后坐力真的就是可以让你感觉到比较逼真的那种后坐力，我们去拟真的后坐力，没错，那快感是不同的。哦，所以我才会很认真的去钻研。把各个枪型的后坐力都装配在我们 Bolt 的枪上面。哦，那事实上，在目前市面上的厂商，我们算是做的是比较可以让玩家比较有感觉的后坐力的电动枪。所以这个枪的后坐力是你自己设计就对了。对，这后座系统是我们自己设计的。也算是台湾独创的就对了。对，我算是台湾第一家做这个后坐力电动枪的厂商。哦，然后我们也取得这个世界的专利。其实大家可以看到我们这边，我们真的是申请了所谓的世界的专利。超多国家的。对，目前主要的国家市场我们都有啊，台湾、美国、日本、香港、大陆、韩国还有欧盟啊，我相信可能我们目前是超多国家的申请这些专利是很齐全的。哦，了解。厂商，那这个枪我很好奇啊，就是说我们常常听人家讲说这个枪长那么像真的，对不对？拿出去人家会害怕。是。那到底这个枪？我们天天讲说会不会能够改装成真的枪？就是说它有没有什么法令上的规定啊，之类的嘞？好，那目前其实政府有对这个我们玩具枪的这个威力是有规范的哦，它是有规范。那目前我们讲就是.2了啊，我们现在.2是什么？.2就是 BB 弹的重量。那目前来讲就是我们就是4焦耳，换算成这个它飞行的速度大概就0.2克。那不超过140，大概就是140每秒。对，每秒140，大概就是这样一个动能里面。就是这样符合法规。对，就符合法规。那至于改装的部分呢？我看它长得真的很像真的。其实改装是这样啊，就是说我们这个玩具枪尤其是电动枪，它是比较不能被改装成就是具有
打击火药的这种功能，那是完全一个很大的不同。哦，完全完全不同。对，它也没有办法装子弹那个大小哦。对，它不具备这样的条件，所以它只是长得很像，但是它并不会有这种疑虑，就对。对，就好像说，我们现在这个电动枪的外观是看起来每一个枪可能都一样，市面上买到什么牌子，外观看起来都一样，但事实上里面的心脏内容是完全不同的，每个人的设计都不一样。对。哦，所以说它基本上没有这种安全的问题。对，其实你们在安全上的都有去顾虑到，就做成一个还蛮健康的一个运动咯。对 ，OK， 那今天呢特别感谢李大哥，谢谢，不客气。我看我们一人都领到一支枪了，谢谢。没有吧？没有领到啊，这支枪很贵的啊。如果大家对喜欢玩生存游戏的话，都可以来 Tommy 这边呢挑 Bolt 这个品牌的一个长枪。然后大家看完影片，相信一定非常想要了解这个枪，那也欢迎来到这边跟 Tommy 了解一下。谢谢。OK， 谢谢。那我们今天就特别感谢李大哥。那如果喜欢我们影片，欢迎订阅或是分享。如果想了解关于中古车的资讯，欢迎上 Facebook 搜寻2000中古车。那如果想了解这个枪，当然要来找我们 Bolt 的 Tommy 哥啦。谢谢。后坐力电动枪。